宝莉，你们在干啥呢？被冻死了。小鸟被冻死了！我的天哪！哎呦，赶紧的来给它烤火！快点！我的天，外面的天太冷了，你看这只小鸟都冻的，哎呦，马上不能呼吸了。我这里有根蜡烛，我给点着火，给小鸟烤一烤，它就能复活了。哎，我点一着，嘿，点着火了，点在这蜡烛上。小朋友可要给小鸟加油，要点亮小红心跟小加号，给小鸟帮忙。哎呦，这蜡烛怎么没着？着了吗？还没着。哎，怎么回事？蜡烛怎么好了？着了。哎，小宝莉，你玩什么呀？把它点着了。点不着，我给它烤的，让它赶紧的烤，它就复活了。来，小朋友赶紧的给小鸟帮忙，点亮这里的小红心，把小加号点上10秒，不然小鸟它会死掉的。来，小朋友赶紧点亮这火苗上的小红心，然后再把小加号点上10。你看小鸟怎么还没烤活呢？怎么它冻死了吗？难道？我的天哪！小鸟难道冻死了吗？小朋友，你们愿意帮它吗？赶紧的点亮这里的小红心，把小加号赶紧点消失，赶紧点亮小红心。你看这小鸟就不活了吗？难道？哎，这里还有个奶嘴糖，我给它吃个奶嘴糖。哎呀，怎么打不开？哎，我的天哪，这个糖好了，打开了。来，小鸟，你赶紧吃糖，吃。它怎么不吃呀？小宝莉，不知道。你张嘴呀，小鸟。小朋友赶紧给小鸟帮忙，点亮这里的小红心，把小加号点消失。你看小鸟都不吃饭，哎呀，怎么办呀？小朋友，你们愿意帮他吗？愿意的赶紧点亮这里的小红心，一定要把小加号点消失哟。我再找别的给他吃好不好？